事件概述：花费几十万购买奔驰新款 C 级轿车，变速箱竟然存在严重设计缺陷，起步异响，降档顿挫并伴有震感。当速度上到5档，减速停住在起步时，驾驶室会传来咚声异响。检测后4S店告知无法解决问题，需要联系厂家。厂家又把问题再次交给4S店，结果是厂家不作为，客服专线形同虚设。和4S店互相踢皮球，梅赛德斯奔驰，眼看你起高楼，眼看你宴宾客，眼看你。奔驰作为一个有着100年历史的豪华汽车品牌，可谓是无人不知，无人不晓。不管是品牌形象、产品性能、产品质量，还是产品设计，在大多数消费者心中，奔驰都是最优秀、最可靠的存在。正如奔驰官方宣传语所说，Hipster nothing。许多消费者正是看中奔驰100年品牌的保障，才选择购买旗下车型。开宝马，做奔驰这句广为流传的顺口溜，更是把这个德系豪华品牌的调性描述的非常精准。只是如今时代变了，近几年来，作为汽车发明者的奔驰，被频频爆出存在各类质量问题，投诉率不断上升。开宝马做奔驰这句话已被改成开宝马做奥迪修奔驰，再加上奔驰傲慢不作为的售后服务态度，已经多次引发消费者的强烈不满。奔驰品牌形象屡被质疑，华而不实奔驰 C 级变速箱顿挫，异响让人欢喜让人忧。近期有不少奔驰车主向财经网汽车频道反映，在购买了升级为9AT 变速箱的新款奔驰 C 级轿车后，不但没有享受到高质量的用车体验，反而被各类产品质量问题所困扰。车主们反馈的问题一致指向奔驰 C 级轿车起步时 9AT 变速箱传来咚声异响。另外，除了异响问题，还有低速换挡时的顿挫感，而厂家至今无法解决，众多车主求助无门。这是继奔驰 GLC 因发动机问题被大批车主投诉后，奔驰 C 级轿车因变速箱存在缺陷再次被消费者集中投诉。奔驰 C 级轿车现异响门车主维权艰难。据一位较早发现奔驰 C 级轿车 9AT 变速箱问题的车主反映，他于2017年11月14号购买一辆奔驰 C200 运动型轿车，在外地行驶至1150公里时，发现新车起步时，从车辆左侧传出咚一声异响。随后，该车主在某知名汽车论坛咨询时，发现多位车友遇到同样的问题。论坛中有车主表示，虽然经4S店检测确认为变速箱故障后已经更换变速箱，但是咚声异响仍未消失，而厂家毫无办法。还有一位上海车主发帖写道，4S店称车辆一切正常，怀疑他出现了幻听。更有车主发帖称其合理维权的行为竟被奔驰雇佣的水军们污蔑为车黑。在无处维权的情况下，来自全国各地的奔驰 C 级轿车车主自发成立的奔驰 C 级 9G-Tronic 9AT 变速箱起步异响群，并在各大汽车论坛里发出征集令，希望有同样问题的车主联合起来，共同维护车主的权益。如今群内人数已经超过180人，并且维权人数还在不断增加中。但是，虽然群内参与维权的车主越来越多，异响问题仍未得到有效解决。因此，群内部分车主通过网络渠道联系到财经网汽车频道，希望能够通过媒体的影响力，帮助众多奔驰 C 级车主维护自己的合法权益，也希望厂家能够给予正面回应。维权群内的一位车主告诉财经网汽车频道记者，因异响问题曾多次前往 4S 店检测，但得到的回复令人气愤不已。在 4S 店技术人员对问题车辆进行测试，并听到咚声异响后，却对车主说异响属于正常现象。之后，由于出现类似问题的车辆越来越多，随着咚声异响门事件的持续发酵，全国各个 4S 店开始推诿，
竟统一口径称异响为 9AT 变速箱通病，除更换新变速箱外暂无解决方案，并且不保证更换变速箱后同样问题不会再次发生。另外，记者还了解到，因东升异响至今无法根治，群里部分备受此问题困扰的车主已经准备卖车更换品牌。9AT 变速箱辜负了奔驰 Fastest 的口号。其实使用 9AT 变速箱的车型还有很多，像是别克君威、探界者 2.0T 车型、凯迪拉克 XT528E 等，都未出现专门针对顿挫、异响问题的集中投诉。那么，奔驰自主研发并运用在 C 级轿车身上的 9AT 变速箱究竟是如何成为广大车主投诉的重点呢？众所周知，老款 C 级轿车搭载的 7G-tronic 变速箱口碑很差，诸如中低速换挡顿挫、高速路段及加速时拖沓等等各类问题不断。而奔驰这款自行研发的 9AT 变速箱不仅没有解决前代产品 7AT 变速箱低速行驶时出现的问题，反而被大批车主投诉起步壁咚。那么 9AT 变速箱到底是调教问题，还是确实存在设计缺陷？截止发稿前，关于奔驰 C 级 9AT 变速箱顿挫和异响的问题，财经网汽车频道记者暂未查询到奔驰官方发布的公开回复信息。财经网汽车频道会持续关注此事件进展。客服专线形同虚设，奔驰汽车售后服务差强人意，由拒不承认奔驰 C 级轿车变速箱存在缺陷到改口异响，为通病欲推卸责任。从 4S 店自相矛盾的回复中可看出，在巨大的商业利益驱使下，4S 店已经完全无视消费者的权益，甚至靠售后获取利润来维持运营。由此更可窥见奔驰品牌对待中国消费者不负责任的态度。有律师表示，既然 C 级奔驰轿车存在发动机异响的通病，那奔驰公司就要从根源上引起重视，积极派员查出病因，第一时间通过公众媒体发布调查结果，而不是像如今不主动、不重视，异响问题迟迟得不到解决。这种处理方式不难看出奔驰品牌对车主维权事件的冷淡。律师还认为，对于车辆异响的来源，奔驰方面也有必要向广大的车主做出一个情况说明。如果这种异响涉及到车辆的行驶安全，厂家理应进行召回，并对消费者做出一定的补偿。投诉数据显示，奔驰多款车型变速箱、发动机存在质量问题。根据群内车主描述，财经网汽车频道记者在网页中搜索关键字奔驰起步咚，发现与奔驰变速箱顿挫、东升异响有关的信息竟高达50.2万条。而且记者还在某著名投诉网站查询到，仅今年半年多时间里，与奔驰 C 级轿车东升异响有关的投诉信息就有116条。投诉平台的数据显示，奔驰变速箱和发动机可以说是车主投诉的重灾区。另外，除奔驰 C 级轿车因异响被投诉外，诸如漏油、进气轮断裂、火花塞断裂、抖动、喷机油、凸轮磨损、调节器故障等质量问题的投诉也很多。由此可知，百年奔驰的产品质量与品牌口碑正以极快的速度陷落，销量领跑 BBA， 产品质量却垫底。站在60万销量关口的奔驰更需冷静反思。根据美国权威机构 J.D. Power 出具的2017年中国汽车售后服务满意度研究报告，通过对用车期为12至48个月的4万余位车主进行经销商服务质量、服务启动、经销商设施、服务顾问和服务后交车等5个方面的调研后发现，在一线豪华品牌中，奔驰故障率高于平均水平。在售后满意度方面，奔驰亦是处于落后地位。J.D. Power 通过对11个豪华品牌的调查发现，售后满意度最高的是奥迪品牌，拿到764分5星成绩，季军分别是保时捷和路虎，而奔驰则仅仅达到平均水准的3星成绩，排在第6位。奔驰作为知名豪华汽车品牌，为何在近几年内投诉率不断上升？财经网汽车频道认为，
是处于快速扩张状态中的奔驰忽略了产品质量，导致品控下降。从奔驰公布的2017年成绩单中可知，梅赛德斯奔驰品牌2017年全球销量约229万台，提前1个月突破200万辆的分界线，蝉联全球豪华车销量冠军。其中，中国市场为奔驰包含 Smart 品牌贡献了610965辆新车的销售业绩，无疑在销量超过奥迪、宝马，成为全球销量冠军后，奔驰膨胀了，依然忘记了以消费者权益为先才是长久生存之道的道理。写在最后，如果说一滴水无法撼动一座高山，但却可以聚成河流，汇成洪水，最终将冲垮堤坝。如果奔驰只是一味追求高销量，不去提高产品质量和服务质量，迟早将会被中国消费者所遗弃。正如文章开头写道，梅赛德斯奔驰，眼看你起高楼，眼看你宴宾客，眼看你大厦将